好，接下来看到今天大家感受到了一个字，怎么变冷啦？其实呢，真的要开始降温了。但是冷的不只有台湾哦，我们要来看到中国啊，中国变成了极冻世界，像是在北京迎来了龙年的第一场雪，甚至连长城呢都变成了大型的溜冰场，罕见的还有包括了新疆沙漠地带也下雪了。夸张的是呢，冬季夏季的这个温差竟然达到100度，很多民众都说哇，这个景象这辈子从来没有见过哎。对，其实我们来看一下，在北京会不会下雪？北京当然是会下雪，可是呢，这一场雪其实下得又快又急，然后整个这个雪景其实像不像是我们以前在看宫廷剧一样，就是新春瑞雪，然后看起来很漂亮，对不对？可是呢，当雪下了太多的时候呢，旁边来看一下这个长城，这个长城的飘雪之后呢，其实这个造成游客很多的一个状况啊。你那个长城其实它是跟着山一起建的嘛，你高高低低上上下下，结果你看大家就变成在爬山，变什么，在拔河，直接滑的欸。对，然后那个小弟弟之后已经放弃挣扎了，就直接上撸滑下来。可是呢，其实有很多的画面是你撸到一半你是会跌倒的，哦，真的。然后这个一撞下去的话是不得了的，因为你一个接一个，一个接一个，然后呢，其实你在这个地方爬这个长城的时候呢，有非常多的一个游客，然后大家最后就是算了，我就放弃挣扎了，我就这样子弄下去。其他地方你再往北边来看，从北京往上走，在新疆出现了最强的寒流，最强的寒流已经到负的52.3度，你知道吗？它的世界纪录是-53度，其实已经差不多了。那这个历史纪录你可以看到，其实你出去之后呢，你根本不知道说你要怎么铲雪，因为以前的铲雪的感觉是说你那个积雪在轮胎我稍微弄一弄，可是现在积雪已经跟车子跟人一样的一个高度，那没有办法了。对，那就没办法。而且最可怕的一件事情你知道吗？在新疆它的夏天是几度？是52度。然后呢，现在呢是-52度。你可以想象你住的一个地方，夏天的时候是热到爆，冬天的时候是冷到爆，这样子正负温差竟然超过100度。那你说这个东西会没有什么影响？其实因为新疆那边很多是放牧的，你看看这个是非常令人鼻酸的一个画面啊，很多的牛羊。它是没有棚子的，然后呢，偶尔有几个是比较高级的牧区有棚子。被风吹走了，然后呢？你看它这个东西，其实到最后冷到最后了啊，这些牛啊，这些羊啊，最后都冻死了。哎，温差100度之下太扯了。那冻死的情况之下的话，只能赶快把它们给掩埋了，然后赶快去找地方处理，不然的话会有一些疾病的一个发生。那另外这一只的话是骆驼，骆驼发生什么事情？其实呢，它在放牧的过程当中呢，骆驼它自己会找一个地方去避那个风雪，结果呢，找着找着，没想到呢，这个地方呢，竟然风雪一下子太急了，最后就埋住了，有2只骆驼全部埋在这里面，然后呢，直接卡在里面啊，对，直接卡在里面，然后呢，其实骆驼它是有办法自己站起来的，可是因为这个风雪来得太急了，整个一层一层堆叠上来的话就离不开了，那刚好有人经过，然后大家一起来弄，你知道吗？这个到底救了多久？3个小时。那除了这个骆驼之外呢，我们也看到新疆这个极寒的一个天气，湖里面有一定很多的水鸟，可是呢，你知道吗？当你的温度极冻的时候，你来不及飞，而且这画面可以看到呢，其实这不是 AI 生成的哦，这感觉上面还有波纹，就是原本有风在吹的时候呢，然后刚好这个水面还有水，结果一瞬间，砰，就跟 Frozen 极冻，那 Frozen 里面的极冻之后呢，你根本就逃不掉，所以呢，很多网友就说，哇，这些小鸟其实它们应该是有机会到南方来避寒的，就是来不及，就是刚好一个搭着一个。那我们可以看到小狗我们在夏天的时候看过，哎呦，地上太烫了，我们不知道怎么办，要帮狗穿鞋子啊。对，那现在来讲的话，你看这只小狗也是这个脚不知道放哪里去，因为太冰 太冷了，就是你放下来就赶快丢起来，然后另外一只还用跳的，对，可以丢起来，就真的没办法，就是你的主人赶快把它抱起来。好，这个是在户外，那你说算了，我躲回家里吧，我躲回家里，至少这个风吹不到，然后雪下不来比较好嘛。可是看这个画面哦，-50度是一个普遍的一个状况。他们说这家里面变哦，像冰箱一样。还记不记得以前我们学生时代那一种冰箱比较不好的，上面上一层冰冻的都会结霜。对，那这个画面是整个家里就结霜了。这不是冰箱里面，是家里。对，然后他就说，我就是住在冰箱里面，这就是我的家，我的冰箱就在这个地方。好，看完了北京，看完了新疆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其实有很多的地方，包括湖北、江苏，这些都已经出现灾情了。这灾情就是你看哦，极端气候之下，它下的东西是冰雹，然后冰雪过后，整个就会盖起来。为什么呢？我们今天跟大家讲，
科普一下什么叫冻雨。冻雨就是它原本是下的是雨，结果呢下下来之后呢，因为就像我们刚才讲的，你的温度急速收缩的时候呢，你变成一个冰盖，好像是你淋一阵雨洒下去之后呢，然后呢这个雨就瞬间结冰了。哇，那结冰之后会造成什么事情？你的车子就让它盖起来，然后呢这个重量是会越来越重越来越重的，所以呢这是非常危险的一件事情。所以呢武汉有很多的桥梁，很多的桥梁还有一个冰岭融化之后呢，你想想看融化之后它不是一般人啊，这个都是我们以前在阳明山看到的东西，它是一根一根的，然后呢都非常的锐利，所以下来之后砸到，你看这个特斯拉，在奥迪就是直接砸下去，然后你的这个挡风玻璃是会坏掉的，所以呢你在这种情况之下呢，你的生命财产安全是受到很严重的一个挑战。另外来讲，湖北的一个超市，这个超市你看到没有？这个只剩下前面的一个 logo， 然后呢，它后面你又有冻雨，然后又下雪，一层一层堆叠的情况之下，竟然砸了下来。砸下来的话，有一个收银员他来不及逃，就活生生被砸死。所以这种情况之下，并不是说啊这个雪很漂亮或什么，其实都会造成生命财产一个安全的一个灾害了。对，好，再来看一下人民医院，江苏的人民医院花了90亿元。结果弄得漂漂亮亮的，但是也是一样受不了这个冰雪的一个重量，直接从屋顶坍塌下去。那屋顶坍塌下去最惨的一件事情是什么？是下面就是门诊区啊，幸好它不是上班时间倒的。如果是上班时间倒的话，你可以想象说大型医院里面，然后你门诊区里面大家来来去去，你整个坍塌下来会变成什么样子？那真的不得了。对，那真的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然后浙江呢，现在也很多地方下了一个冰雹，因为呢它有雨，然后又有冰雹，然后又有雪，你整个混在一起的情况之下的话，很多人在这边开车的时候说，你不要想抓地力，对，因为抓地力已经没有了，马路变冰河了，对，马路变冰河，所以呢你就是跟着滑到哪里你就到哪里，你就要祈祷说有机会平平安安回到家就好了。那画面看起来很特别，但其实是非常危险的。好，一个中国两个世界，刚才看到这个地方冰天雪地，然后又是冰河，你看到贵州我们先看这个照片，这照片是什么意思呢？这照片就是说发生山火的一个地点，一个点就是一个山火，你看到啪啪啪啪啪啪，这根本就是说整个贵州几乎有一半都在山火里面，整个贵州几乎有一半都在山火里面。哎，同样大陆我们刚刚都在讲雪，现在变成火了，完全两个世界。在贵州这个地方的话有山林大火，那山林大火总共几起呢？总共221起啊，这个面积大概是两个台湾大。那这个东西来讲的话，很多的网友就想说奇怪，画面一个一个出来，可是呢在他们那个地方的新闻好像都找不太到。目前来讲有人就有这个质疑，我怎么又是明星减肥，怎么又是明星跟谁谈恋爱？因为大家来讲的话，这个东西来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因为贵州还有很多的山林，那现在这个山林大火啊整个送起来之后呢，如果你再不赶快处理的话，你根本是压制不下来的。那你看每个地方都有这个大火，那现在来讲的话，这个状况其实对他们来讲是非常非常的严峻的。今天你一定也感受到了整个大台北一个字，好冷啊！但是冷的不只有台湾哦，我们来看看南韩江原道炸弹级的大雪，车辆打滑、停电，还有居民受困。另外，我们还要来看到中国现在变成了极冻世界，不只是天灾，甚至还有人祸。因为更让人头大的地方就在贵州呢爆发了211场的火烧山，山都连在一起，那代表的就是这灭火的难度更高了，而且据说整个燃烧面积大约有两个台湾这么大，但是官方竟然压新闻啊，连烧了好几天，竟然没人知。这几天呢、会变冷的原因是因为东北季风来了，所以观众朋友今天就很明显感到气温的下降。那元宵节的时候呢，出外啊，真的要多添一点衣服，而且呢，在这个我们北海岸的山区啊，还会下雨啊。那这一路冷啊，会冷到下礼拜，尤其一跟二呢，因为六日是稍微回暖一点点，但下礼拜一跟二你要再度再多添点衣服啊，这波寒流要注意。还有一个地方，那就是中国了。哇，中国好像更惨啊！是中国怎么下成这样、啊？现在出现了很多很多的这样的一个应该讲。龙年之后的首波寒流，出现了很多很多的一些天气怪象，包括寒潮啦、暴雪啦、冰冻啊、大雾、大风，甚至还有雷打雪，就是既又下雪，还会打着炸雷。你看到没？大听，有没有？不，一般我们来讲啊、看到下雪，就已经觉得啊、感觉很诗情画意。是，但如果看到大雪，你可能就会开始要找个地方开始避雪了。对，但你如果又听着
看到大雪，又听到这样的那种打炸雷，这世界末日了吧？我告诉你哦，南京在短短的12小时监测到有700多次的这个雷打雪，嗯，结果湖北人跳出来，你南京算什么？我这边湖北啊，在这次的监控当中监测到6900次的雷打雪，哦，我们看到那个数字真的吓死人，还有湖北的民众讲，他说你到底是要这个打炸雷打到什么时候啊？好，那看到那个下降的那个雪啊，也是等于说完全没有任何要停止的迹象。这时候呢，还有一个地方就说，你们下大雪也还好吧？我这里下冰雹，而且冰雹多到，观众朋友看一下浙江这个算是热闹的市区吧？是。哦，结果他那个冰雹下下来，你噼噼啪啪那个声音，那比声音好大哎。哎，雨欣，这比乒乓球的声音还大。对。而且他们说大多就算了，最后还竟然变冰雹河啊！你看到没？因为冰雹太多了，就形成变冰雹河，最后变冰河。天哪！你这车子怎么开？这感觉好像地上铺了一堆那种乒乓球，车子在乒乓球上面开一样啊！所以当然整个车子都在漂移啊，在打滑。那么我们再把镜头移到新疆，嗯，你知道新疆多可怕吗？新疆出现了一个我们讲看起来好像仿佛血流成河的画面，这么惨。这个遗骸啊，是鸟，好水鸟，因为它新疆的湖泊、哦、上面呢，被人发现怎么有好多冻死的水鸟。一开始以为说这会不会是被下毒啊，还是什么的，就不是，纯粹就是水鸟不是会在湖面上栖息吗？是，但是它的温度是陡降的，是溜滑梯的降，也是因为冷。那它本来还在湖面啊，栖息，突然很冷呢，它就冻死了。冻死之后呢，湖面不是会结冰吗？就形成这样，我们就说，哦，这个景象让人看了真的不忍卒睹啊。好，你现在看到了，这都是因为寒流、气温陡降所造成的祸害啊。不过还有一个就是，有没有想过，其实下雪下在地上的时候，那个又湿又滑，那车子有时候根本应变不及，因为你在开车，你根本不知道外面这个整个路面就像溜冰场一样。我们来看西安这次的寒害，最主要是集中在陕西、湖北、安徽、河南跟江苏。那西安的这个下雪的状况呢，因为它来的是很突然，所以很多驾驶者呢不知道，你看根本无法反应啊，感觉好像游乐场里面的蹦蹦车一样。其实呢，都是因为，我再说一遍哈，雪很湿滑，车子撞在一块，后面想要刹车，结果你看又撞上来，有没有？好像在冰上的这种曲棍球一样，整个变溜冰场了，全部撞在一块。这就是目前中国在农历年后迎来的第一场极冻寒流。但是其实不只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些画面哦，甚至呢，为什么现在大家都说中国变成了极冻世界？极冻世界呢，你听感觉上哇，冰天雪地好像很漂亮，但是其实真的不是这样。因为对民众来讲，包括我们会看到所谓的树叶上面竟然都会所谓的叶冰，还有人说去买卤味，怎么买卤味变成像在寻宝呢？所以他们说现在还看到了很多极冻世界的奇况啊。先来看呢、这个画面很震撼，嘣一下，啪啷乒铃啪啷的，你看一下。是发生什么？原来是玻璃天花板整个坍塌，但是我告诉你，这可是在江苏宿迁的一间人民医院的分院，他花91亿盖的，怎么91亿盖的会因为突然一场天气的变化，可能是一场冻雨、一场大雪，就导致玻璃天花板整个塌陷呢？好，原来现在呢，两岸就讲豆腐发工东城人祸。不过医院就说没有没有，是冻雨。什么是冻雨？冻雨跟刚刚我们讲的雪不一样。雪的话你看起来好像还很绵很细吧，小小的感觉，不可能会把天花板给塌陷吧。对，冻雨就不一样了。冻雨是指在我们天气的气温0°C 以下，那这时候下来下的却是雨。所以雨因为0°C 在下来的过程当中，嘣一下就变成结成冰，马上变成冰了。所以它在下来的瞬间呢，它会伤人，它会对，因为那个冰块是很尖锐的。你看，有人在那个挡风玻璃呀、啊，或者是一些软质的塑胶啊，那冻雨下来的时候，立刻就受伤了。好，你看车子的这个
窗户旁边全部被那个冻雨给无法作动。那现在江苏医院就说，我这就是冻雨害的，所以天花板才会整个碎裂崩裂。好，那有人就问，冻雨真的如果就这么可怕的话，那打砸下来就变冰港，那一定对农作物的损伤很重。对啊，农民怎么办呢？没错，有的农民他根本就是农作物就是暴露在外的，怎么办？所以你去看那个农人，他把他们的作物拿起来之后，发现全部都被结冰冻伤了哦。哇，所以有大棚也惨，没大棚也惨。对啊，但是有的人则是在那边烧大火，那怎么回事？原来烧大火的目的是要让他的农作物周遭的温度不要那么的冷，他才不会结冻。这种画面乍看之下，你还以为说他们是在烧不要的稻草啊，不要的东西，就不是，是烧东西取暖。不只是有这些叶冰，我们来看还有冰雕人，你信不信？冰雕人，你看来了，来了，他怎么了？他怎么了？哈，这个冰雕人倒也不是故意要把自己把它变成冰封世界啊，他看起来好像穿了一层玻璃。不过就骑个机车啊，骑机车。他不是网红，他没有要蹭什么热度。他说我就骑个机车从外面回来，变指甲变冰甲，哦，皮肤变冰肤，哦，衣服变冰衣啊。你去看那个噼噼啪啪的声音，你就知道，天哪，这个结冰的速度也太快了吧。好，刚刚我们主持人一直提到什么小吃摊怎么结冰，对，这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你去看。这什么？哦，我懂了，这可能是超商所做的一种效果，是不是？那你知道你们买的青菜有多新鲜？我都冰在雪，不是另类行销，这其实就是个菜贩。嗯，然后他卖的青菜全部在雪里面，照道理这个青菜应该也没得买了，应该要收摊了。但他可能就说没关系啊，我就便宜打折跳楼大拍卖。所以那个挑菜的人，他们就说你现在到底真的是在买菜，还是在雪地里寻宝？结果他就说我真的是在小吃摊买菜。你说这真的是不是一个我们讲的冰封世界的奇景？好，但是为什么说现在一个中国两个世界呢？我们刚刚看到前面所有的画面都是因为太冷，都是因为跟雪跟冻雨有关，但是更让人头大的是在贵州，而且还是人祸造成的。贵州这场火现在烧到什么状况？来，从空拍俯瞰的画面，你晓得现在贵州有一半的面积全部笼罩在火烧山里头吗？而且啊，很奇怪的是，这个火烧成这个样子，我们叫贵州火烧三连山，就是刚刚雨欣提到的，贵州的地形比较特别，它的山都是峰峰相连到天边，所以你一烧不可收拾。那个水线，那个我们讲的那个火线，你如果没有及时建立的话，你只能任由它烧光光，一直烧一直烧。面积多大？雨欣，它现在已经烧到了两个台湾大。他们说从空中俯瞰，简直是一条火龙。什么原因啊？有人说上山祭坟啊，乱丢烟蒂啦，焚烧杂草。我告诉你有多扯。你在看这个一条火龙的同时啊，有人发现火烧山的原因，竟然是有人上山，然后他觉得肚子饿，他烤马蹄。不，你烤马蹄的时候，你也不看看旁边一堆草。贵州天气晴朗，天气又干燥，这很容易火烧山嘛。好，不过很奇怪的是哦，这个新闻的画面其实我们找得很辛苼，因为在网络上几乎都封锁，哎，官方压新闻啊，都没有消息耶。很多人说贵州都一半都火烧山了，怎么也没热搜，也没上热搜。然后呢，这个似乎是不是有人刻意在压这个新闻？然后阴谋论就出来了，有人就想就说，你知道其实啊，贵州之所以会烧成这样，是因为贵州是中草药盛产的一个省啊。那因为中国现在停止与日本中草药交易，那贵州既然又盛产中草药，所以他们说八成是日本间谍来这里烧啊。当然这都是阴谋论，其实我觉得主要的还是啊，可能也许中国当局对于这个目前所造成的灾害呢，他不想要让这个新闻哦放出去啊，让新闻这个事情扩大啊。为什么呢？因为你知道中国一向对于这个灾祸的处理啊，都是报喜不报忧。什么叫报喜？你看他现在公布的画面，不是一条龙火烧山多大，面积多大，反而是他们哦非常英勇的这些打火弟兄啊。你看啊，从热影像的话，先看这个，这现场就发现，这简直就在火烧山旁边救火啊，有没有？然后热影像可以看到，哇，他们是成群结队的啊，奋勇啊，不顾性命的往这个火烧山的地方去打火。
所以现在一个中国却因为天气而造成他们两个世界。真的好冷，短短两天看到国内有将近150个人直接或间接因为低温而丧命，大家再忍耐一下，冷过去就好了。但是这些地方可惨了，我们今天晚上给你看到从北极直奔而下的冰风暴，让覆盖在雪线之下的中国成了绝命的低温炼狱，这是电影都拍不出来的场景，冷到没有尽头啊。其实虽然今天大家讲说哦，好像最低温已经过去了，但是你知道吗，从昨天到现在为止啊，全台包含本岛啊，还有所谓的外岛的部分，21个县市啊，都发出这个所谓的低温特报，低温大作战，我们还真看到了备战的场景了。那这是其实由军方的这个所谓的新闻媒体，他就发布了这样一些的这个照片。那你可以看到，事实上啊，这是一个宪兵啊，他拿着这个所谓 T91 这个战斗步枪啊，在雪地里面看起来是接受这个演练。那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这个所有的这个照片都出来，那你会觉得很奇怪，说，为什么他们没事要在雪地里面？这时候应该要躲在寝室里面才对啊。昨天好多地方下雪了，雪中在演练啊。事实上呢，这也是宪兵在执行啊所谓的高山站台的这个所谓的营安演练。那其实啊，你会看到，其实他们这个大家都很好奇，讲说，什么地方雪会这么多？所以推测有可能是在哪里？你知道，有可能是在新竹的乐山，或者是在台北的松山雷达站这些地方啊。乐山雷达站上演了雪地演练啊。那事实上你知道吗？乐山雷达，因为大家知道说它整个那个搜寻的范围非常的这个广泛嘛。对。那我们就讲，其实每一次在这个如果是遇到这个作战情况的时候，很有可能这些也是会敌人啊首先要攻击的这样的一个地方。所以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事实上国军单位并不会因为说天气冷了就减少这样的一个所谓训练的状况。但我从这里要提起一下。大家会觉得说不对啊，台湾基本上四季如春啊，就算是冬天也很少出现这种所谓下雪状，你为什么要进行这个雪地训练啊？为什么？所以很多人就发现到，其实台湾真的有所谓的雪地作战训练中心，它就位在所谓的五岭寒训基地啊。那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的，事实上，这个真的是穿着这个所谓白色的雪衣啊，训练这些官兵啊，你要会滑雪。那你会觉得就是说，好像这个步履维艰。因为我跟你讲啊，我们一般其实民众啊，很少说哦，我们在住在这个所谓亚热带地方，你要去你知道背着那个装备啊，再穿上那个雪衣，再打滑雪，活动很不方便吧？你连动都不能动。所以呢，其实啊，这也是台湾唯一一个啊，保存雪地跟高寒地一个作战训练能量的基础设施。其实，在最早期的时候，为什么会有这个所谓的寒训基地的出现？你知道，那个是早些年啊，我们当时啊，这个还是抱有这个反攻大陆的这样的一个想法。那虽然这个所谓的国军啊，跟这个政府啊转到这边台湾了，还是觉得说我如果今天到中国大陆去的时候，很有可能会遇到这种极地作战的一个状态。所以呢，他们当时就会规划说要在雪地里面啊进行这个相关的这样的一个操作的能力啊。好，我们看人均给我们看到，亚热带热带地区我们已经冷成这个样子，冷到好多地方800米以上都下雪了，那更不要讲纬度更高的东北亚、韩国啦、日本啊，我们带大家去看。过年相信很多人已经安排了行程，这些地方这两天出现了处处灾难等级的雪景啊。其实这几天呢，因为这个选举刚结束，你会看到好多人都往这个日本去啊。但问题是你到日本要去赏雪吗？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日本很多地方居然发布了大雪警报，因为他们接下来进入的居然是啊入冬之后啊最强的这所谓的寒流来了。那你可以看得到，其实在下雪的这个状态之下，一般我们觉得说哇白雪皑皑啊很漂亮，但问题是呢，24小时之内啦，积雪如果达到1公尺的时候，对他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一个灾难，因为最少你的道路全部都封闭了。对，你在画面上面想看到像能登半岛这个地方啊，它基本上已经变成是雪白片，而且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虽然是车子在开，但它雪啊其实一直下来，这个地方不是才刚刚强震过后？对，那这就是问题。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了，事实上强震啊已经造成了很多这个建筑物主体结构受损。那你如果这个雪啊一直接这个下下来之后，你看积雪积在屋顶上面，那个雪的重量在往下压的时候，很有可能会加速所谓的这个灾区的房屋倒塌。那我们现在看到日本是这个情况，我跟你讲，在南韩，因为他们纬度啊基本上都差不多，你知道，以南韩来讲，南韩现在也进入到所谓全境天寒地冻的一个状态。光啊，大家都很熟悉的这个首尔啊，首尔现在体感零下已经到了，这个体感温度已经到了-21.7度。我们以前都有讲一句叫就是流水不结冻，对不对？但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啊，那句话要被改变掉，什么流水不结冻，连那个汉江那个旁边有没有，你看到那个水居然都变成所谓的冰柱。
那就代表它是瞬间冷下来了，你知道吗？那水汽在累积下来的时候，你会看到有很多地方啊，都那个冰柱啊，都慢慢的形成。而且你知道，看到好像以这个冰柱来讲，当然它对于交通的、啊、都会造成一些的这个困难。可是有一些民众就会觉得说，我天哪、啊，很开心啊！你知道你刚刚提到说啊，南韩这边下雪不是新闻，像汉江公园这个地方，他们其实本来都有做这个所谓的雪橇场的这个设备，没有想到现在哎，真的是可以用得上这个用场。你看他们大小型的滑道啊，感觉上啊，哎，很多人是玩得非常非常开心。而且你如果有去做过这个地方的人，你就会发现到，它最刺激的就是一个所谓的成人滑雪道。哎，你到那个高江是6公尺的地方往下滑下来，那很多人就觉得说我要享受这样的一个乐趣。可是我跟你讲，玩耍很 OK 啊，但你如果今天在生活上面啊，每天遇到这种状况的时候，哎，有时候是真的玩不起啊。为什么？光一个下雪的这件事情啊，就会造成了你的路面上面啊没有办法行走，甚至哎，你知道温度一降了之后，你有可能这个路面就结冰。所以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他们居然出动这个所谓的水车，可是很特别是这个水车啊，它里面放的居然是什么？是海水耶，因为海水的凝结点比较低，他们用洒水车啦、啊，把那个海水大量的洒在这个路面上的时候，就是希望能够防止啊这个所谓的路面结冰，导致你车辆在行驶当中啊，哎，可能遇到的这个危险。好，我们看到了一个低温直奔而下，在中国出现了所谓的绝望低温炼狱的场景，处处我刚形容一点不夸张，很多是电影根本拍不出来的灾难现场。哎，所以你看啊，我们前两天、昨天那个前两天还在讲说啊，它这个整个这个中国大陆的境内啊，原先从华东、华北这边啊比较冷的地方，现在开始往南部移动。我先让大家来看湖南啊。这个地方，哎，湖南也下了大雪，你知道？但问题是在于是啊，因为你知道下雪的时候，其实也会导致这个温度的这个下降。对，目前已经传出来讲说，画面上看起来很漂亮，但是对于这个所谓的农民来讲啊，哎，这个温度大量下降之后，现在导致他的农作物啊已经严重的受损，你知道？这样一个受灾的面积将近到4800公顷左右，甚至也导致10000多人啊，因为这个所谓的灾害的这个部分啊，导致他没有办法这个移动。那我刚刚提到说其实这个下雪之外，大家比较担心是路面这个所谓的湿滑，甚至有结冰的这个情况。你知道在湖南就发生这样严重的车祸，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哎，前面已经有车祸了，旁边一台一台这样撞上去，你有没有看到？天哪，完全没有办法刹住，哎，这不是碰碰车，你知道吗？因为他们其实就算知道前面已经有事故了，可是你根本没办法急踩刹车，因为你踩刹车之后，车辆就直接像这样溜滑冰这样撞过去，哎，绝命低温下的绝命终结战啊！哎，你知道这一撞下来，我跟你讲，其实我觉得最可怕的是哦，你已经看到前面有事故发生了，你还没办法控制自己一直往前撞，我觉得那一瞬间是非常非常可怕的，你知道吗？所以呢，我们也提醒大家，就是说，如果现在有些人要去追雪或干嘛的，真的要注意路面上面的状况。那你讲说我不出门好了，我在家里哈买网购，我总是 OK 的吧？可是你知道吗？在大陆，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事实上这个女子也说，那我不出去啊，出去太冷了，我请人家这个快递小哥帮我送过来，结果没有想到她居然订的叫做可乐啊！是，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她说，哎，我买的这个可乐啊，结果一回家把它打开箱子包装的时候，居然发生了，哎，你们刚刚有没有看到？一瞬间又炸开了，为什么会炸开呢？啊，因为它里面结冰了，你内外的压力不一样，你知道，结果就导致了，哎，它变成说我是买那个可乐，我不是买手榴弹，你知道，我怎么会买回家之后一个一个给爆炸了？所以我刚刚提到说，哎，我们过去在看到说啊，这个流动的水应该不会结冰，我告诉你，现在流动的水结冰的地方非常多。包含钱塘江啊，钱塘江不是来观潮水吗？钱塘潮啊，是啊。但你现在画面上面所看到，哎，这好漂亮，你知道？哎，我真的看到这个枯叶哦。我跟你讲，这真的是上帝的杰作。因为呢，事实上啊，这个钱塘江啊，大家就以前这样观浪或什么，可是因为它其实下面啊也有这个所谓沙土这样一个地形，没想到哎，这个结冰之后居然结合成这样子，像画面上这样。我告诉你，这是真的是左边像不像一棵像不像树老松？哎，那真的是天然形成的，那不是那个人为去做出啊。而且这个画作，很多人觉得说，哇，天哪！你如果跟这个天上的这个颜色这样对应的时候，他们觉得这个有点像是流金树干，真的非常非常漂亮。但我刚刚提到说，哎，现在画面上面漂亮这样，对于农民来讲啊，这种可苦啦。哇，你在画面上面所看到，是你有没有看这什么东西？我跟你讲，这叫做旱地拔葱。这叫水晶葱啊！哦，冰块下面原来是葱，哎，为什么你知道？我刚讲旱地拔葱，其实不是，它那个天冷成这样，因为农民其实他种那个葱，他要在上面浇水，你知道？就隔天早上起来，居然发现到那个水在那个葱上面，哎，结成了一层冰，你知道？啊，看起来是很漂亮，可是我跟你讲，农民真的是欲哭无泪。你想想看，那个葱现在还没有长出来，它就变成冷冻的状态之下，你叫他怎么把这些东西卖出去啊？
五七报新闻从2018年开始，连续6年，谢谢大家的陪伴，我们已经累计了总计9亿人次的观看数了，非常感谢大家。重磅消息，刚才拜托一下，我们快要突破100万的订阅，不敢冲一下，请大家老订就老卡，扣更多人来帮我们按赞订阅，100万人的幸运儿会是你吗？请大家一定帮忙来订阅分享，然后我都会看哦，感谢您。